伤害，只是不想再让自己对你太过依赖。我明白你给的爱是真挚的存在，只是我不懂得如何去爱，才会让你想离开。因为我不知道下一辈子还是否能遇见你，所以我今生才会那么努力，把最好的给你。爱你都变成伤害你，我们的爱快要窒息，不是故意，只是太爱你。什么？螺蛳粉好吃吗？欢迎来到李飞明印尼南宁。有人要上来吗？好，那我们来跟我们的昆凌聊一聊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我们的昆凌其实刚刚在后台，你也在问说，我们这里南宁有什么好吃呢？那要不大家推荐一下？螺蛳粉已经在你的清单里面了吗？对。这是什么？怎么吃？
我食豆腐，我叫豆腐可以食喎，食豆腐，吃豆腐，在广东话就是在昂，不行哦，坏宝宝哦，坏宝宝哦，他说你是坏宝宝哦，坏宝宝哦，饿了。先不吃，我刚刚吃饱了。等一下再想一想要吃什么。我吃面，吃鸡蛋。对，河粉对。你家有鸡蛋？谁？你来他邀请你去他家吃鸡蛋。谁家鸡蛋最好吃？来吧，玲玲姐，我们可以选一下去哪家吃鸡蛋。好难选啊！哦，早上的那个他是吧？那要不我问一下，美玲啊，美玲在睡觉，美玲在休息。对，鸡蛋 ，OK， 又要吃鸡蛋。哦，那实在，他说挺有意思的哦。来我心里，你们来我心里。排队，排队，排队，但是第一位可能第一位已经有人在了，是不是呀？排队，是不是第一位已经有人在了，然后一直都不能走？对，是谁呢？啊？隊尾，人哋要做隊頭，你要做隊尾。啊？隊尾喺度 ，OK。聽不懂。你们好兴奋哦！你们不紧张吗？看到我不紧张？啊？那不紧张哦。我以为你们会紧张。可是说不要紧张的。
冷静一下，先冷静一下。办公室我做这样，他们看不见我啊。那我走过去，但是你们不可以走出来哦。